我们突然听到门口传来尖叫声，那四个朋友男生就连滚带爬，脸色苍白的冲回来。这件事情是大学的时候，因为大学的时候很那时候很尖啊，就很想要去探险，所以我有一次就自己放假无聊，我就跑去台中找我朋友。那我们这边聊说，哎，台中有什么地方可以探险啊？我们办去夜游嘛。然后就想查来查之后，发现了卡多里乐园。对，我就住在乐园。你住在卡多里隔壁？嗯，隔壁。恐怖了，真的恐怖了。那里很多卡多里鬼故事也够多。对，然后我们就决定说，好，我们要去卡多里。揪了一下，因为一开始只有两三个人在聊，然后随便揪，竟然揪到二十几个人想要去。那时候就是骑摩托车嘛，二十几个人，然后有些人载女生，所以我们骑了十几台车出去。骑着骑着没多久，我们到达了目的地，然后等于是卡多里的大门就在我们前面了。所以我们摩托车停好，龙头对着门，然后我们就大家就下车进去探险的时候呢，我们就男生压前后，女生在中间。然后这时候有四个胆子比较大的男生就说：“啊，你们先走，我们四个等一下就跟上，我们烧个纸钱啦。”那我们就进去了。走走走走走，前面还在嘻哈玩闹，因为觉得说其实也没什么，就只是按了点了废弃的地方。但当我们走到里面其中一个著名景点，就是一个红色的凉亭的时候，有一些人感受到耳朵被吹气，或者是旁边被拍了一下这种感觉。大家慢慢觉得说，哎，这里好像有一点点不对劲。可是因为也还没有什么很直接的吓人的东西，所以我们正准备要再往里面走的时候，我们突然听到门口传来尖叫声，那四个朋友男生就连滚带爬，脸色苍白的冲回来。那我们当然很紧张，说发生什么事？到底发生什么事？然后他们就四个这样互相看了一下，说：“那等一下再说好了，等一下那先走，先走，等一下再说。”也走没多久，我们就到了另外一个著名的景点，就是断轨。而且我们去的是废弃乐园，也明明是半夜，但是我们经过断轨那边的时候，我们所有人都听到机器在运转的声音。那时候气氛就开始变了，没有人敢再嬉闹了。然后一群人二十几个人把它站很开，全部都缩在一起。但是因为年轻嘛，那个时候就算有这些恐怖，还是敌不过自己的好奇心。我们还没有把整个乐园探索完啊，所以我们再继续往前走。可是这时候就所有人就是挤在一起，这样慢慢走，慢慢走，慢慢走，就这样挤着走走走，突然间撞到了什么东西，然后后面的一堆人跌倒，最前面的几个带头的男生突然煞住了。大家顺着他们的眼光往前看的时候，他们是这样子发着抖，然后往前指，然后正前方是乐园里面的摩天轮，已经废弃了。摩天轮的有点像是三点钟方向的那个车厢，里面有一对父子在对我们招手，在空中哦，所有人二十几个人转身往外跑啊，冲冲冲冲冲冲，终于要冲到门口了。看到门口，我们本来以为没事了，马上上车，大家可以下山了嘛。结果一冲出门口，我们的摩托车全部被180度转向，哎呦，全部本来是车头对前面嘛，全部都剩屁股。然后大家已经不敢讲话，赶快发动摩托车，然后下山。这一路大家都飙的，然后下山之后遇到了第一间那个便利商店，就赶快躲进去。有了阳，有了灯光，有了人，大家还比较放心。然后才开始问刚刚那四个男生说：“啊，到底你们发生什么事情？”但因为他们以前太多次这种夜游的经验，那都觉得没有什么，这个地方一定都是传闻而已。所以他们烧的时候就是边嬉闹，然后就说什么：“给你啦，拿去用啦，去烧给你啦。”这种纸钱差不多要烧完的时候，四个人都抬头看向彼此，结果每个人的旁边都站着一个恶狠狠的盯他看。